无框车门除了好看，其他方面一无是处。首先，隔音效果就不如有框车门好，因为在结构设计上，无框车门的玻璃和车窗外框是分开的，所以想要车窗玻璃顺利的进行升降，就必须要预留一定的缝隙去容差。但这个缝隙一旦过大，它就会导致车辆的隔音效果变差。而有框车门的框架和玻璃是一体成型的结构，加上车窗外框有车门胶条的存在，当车门关闭后，它的密封性和隔音性都要比无框车门好。然后无框车门的第二个缺点是，当你想要打开车门时，必须要等到车窗玻璃自动降低一部分距离，脱离顶部的密封卡槽后，车门才能顺利打开。如果车窗降不下来，车门就无法打开。比如在北方的雨雪天气下，车窗就很容易被冻住，导致车门打不开。另外，如果想要将无框车门的车窗玻璃精准地卡入顶部的密封条，就必须要将两者的精密度做到更高。因为无框车门它不像有框车门，旁边设有导条槽帮助车窗玻璃进行精准的升降，一旦有偏差，就会导致无框车门的玻璃出现卡不进密封条或卡不牢的情况。那么车辆在行驶中就会存在车窗漏风、噪音大、静谧性比较差等问题。